准备好了啊？嗯。开始了啊！嗯。不是，我一看你老汉了，怎么有？我嘴搞不对，吐我嘴里了。我没有水了，我给你拿点水。哎，你这蛋糕能吃吗？怎么不能吃？没看到我的保鲜好好的？上次是你冰箱里的蛋糕，让我拉了好几天，你这蛋糕怎么不盖起来？谁让你偷吃不说的？这你就安心吃吧。哎，闻着还挺香的啊。这你就不懂了吧？我这冰箱它能主动释放负离子，全面杀菌灭毒。蛋糕、水果不用保鲜膜都没事，而且它还是冷冻冷藏双区净化，犄角旮旯都不会放过。哎，你换冰箱了？对呀，我新换了荣升526，人家上下双系统独立制冷，谁也不吵到谁，一点味儿不窜。你看，各种大件食材都能轻松放下，怎么样？不错吧？可以啊，这也太实用了，回头我也整一个。你蛋糕说留给我了，不准给老二啊。你先把游戏玩完再说吧。好，准备好了啊？嗯，开始。嘿，亲上了。